今天教大家做一款家庭版自制辣条。条有馅儿，哎呀，没那些食材，俺只能用生米饭教你做，对不起啊。然后加鸡精、麻辣鲜、祖传13香，加入60克的面粉，然后加入40克的淀粉。但是条有馅儿，上火里用完了，没有了，到这儿啊。然后打入2个鸡蛋，不好意思。公鸡蛋都剩1个了，这调料二也有点小，咱换个汆老大，然后搅，一定要搅到粘稠。不要问俺这为啥不粘稠，因为没有2公鸡蛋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加点肥。反正调有馅，俺是加肥，弄成这种湿哒哒的样子就可以了。说起湿哒哒，我想起一首歌，湿哒哒的美女唱着情歌。然后加入辣椒粉，撒入辣椒粉，都这个姿势一学都会。然后加五香粉，但是俺调有一下，反正是那样的够了。我姿势太炸，你学着，该弄不开，搞不火。你不要感觉这不像样，做好了，你直淌嘴飞。接下来关键一步，请入祖传擀面杖。粉丝要买你的擀面杖，那能买吗？都靠这吃饭嘞。你这个干啥？先给他敲个背。哎。你还让我推呢？这是刮痧。小妹出我的累了，这都差不多了，把这本儿都去掉，然后用这个勺子给它压个形状。咱还是用这个筷子吧，压好形状，咱切好，放锅上蒸，直接焊缝烧锅。爸，烧锅啊！我的天！我这个千爷辈子了哟！我谁叫的床你都给我弄来？我谁哪个？他谁哪是哪个？没说。完很吉利啊！我是你放把辣条放里面蒸20分钟就好了，然后下一步我们去调料，让我的小伙伴们搁里面整份桑拿。现在开始调料，锅中加入辣椒粉、白糖，倒入点10蛋香。按理说应该加入花椒的，但是俺条有一下要啥没啥，都是这东西得凑合着吃，我相信得有。我的宝贝儿，看着挺像啊。那你看着行，这个味道可以说是完美不的，但是还差一步，热了啊，冒烟了啊，爆，倒入辣条。哟，香呀！来，就这好吃，快点！大米饭炸面，大米饭炸面，辣条好吃。